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童叔，欢迎收看本期每天学点开车技巧。我们需要承认，开车是一项具有风险的活动。新手司机经验不足，老司机总结9大风险防范技巧送给你，记得多看几遍，对你的安全一定有帮助，尤其是新手司机。第一，防范大货车倒车被撞技巧。当你不得不停在大货车后面的时候，一定要预防大货车突然倒车，比如在停车场、加油站、高速公路进出口一些地方。当大货车需要倒车的时候，你跟行太近，又刚好停在了大货车的正后方，他很可能没有注意到后面的车辆，他往后倒车，而你呢却来不及躲避，或者是根本没有地方躲避。因此，当你不得不跟行在大货车后面的时候，一定要保持足够的距离，并且把车身呢尽量往左边靠，要让大货车司机在左侧后视镜中能够发现你。第二，超车防变道技巧。我们在超车的时候，最害怕的就是被超车辆突然变道过来，一旦变道过来刹车和避让都可能来不及。因此呢，在超车前一定要提前变道到超车道，保持左转灯闪烁，通过鸣笛或闪灯的方式向被超车辆发出超车信号，目的呢就是让他发现你。观察到被超车辆行驶轨迹稳定，确认没有变道迹象，才能适当加速超过去。第三，克服支路盲区技巧。几个场景，比如我们在小区开车出来进入主路，或者从加油站开车出来进入主路，再或者从停车场开车出来进入主路。由于路口两侧绿化带、树木或者路口两侧的其他障碍物遮挡，我们无法看到主路上是否有车辆正在开过来，即使你身体前倾扭头去观察，也不能完全看得到。这个时候呢，你直接开出去，很可能被快速开过来的车辆撞到。因此呢，凡是支路进主路，只要有盲区的地方，要以极慢的速度把车头伸出去一点点，目的就是让来往车辆发现你。你没有快速开出去，就是给主路车辆一个足够的反应时间。有的可能鸣笛提醒你，有的呢可能变道绕开你。随着车头逐渐往外露出更多，我们可以通过身体前倾、扭头完整的看到主路路况，确认安全后快速完成转弯。如果是在晚上的话，开出去之前就可以通过闪灯的方式引起主路来车注意。操作流程和白天基本一致。第四，变道防追尾技巧。变道之前我们只打转向灯是不够的，有的时候你打了转向灯，后车反而会加速。如果后方有车辆，你打了转向灯以后，不要一下子完成变道，要先向分道线靠近，压线不越线。在后视镜中观察后车动态，多数车辆此时会适当减速让你变道，那你呢就继续完成变道。如果后车不减速反而加速，那你就不要着急变道过去，沿着车道线内侧跑，让过它以后你再变道过去。这里的打转向灯和压线不跨线的目的都是让后车看到你的变道意图。第五，路边临时停车防被撞技巧。路边临时停车一定要打开双闪灯，繁忙的道路上非紧急情况坚决不要停车，即使在一般道路上，只要临时停车都要开启双闪灯。时间稍微长一点的话，还要按规定在车后50米到100米设置三角警示牌。无论是双闪灯还是三角警示牌，目的呢都是让后方开过来的车辆及早发现你，避让你。第六，倒车防风险技巧。只要往前开能解决的问题，绝对不要倒车；到半米能解决的问题，绝对不要到1米。因为倒车盲区太大，不容易观察和控制。即便是在倒车前，在车下做好了观察，在倒车时仍然要打开双闪灯，按一下喇叭。如果倒车行程比较远，后面路况随时可能会发生变化，所以还要多按几次喇叭。目的呢，就是让后面的行人、车辆注意到你正在倒车，并主动避让你。第七，避免路边起步被撞技巧。车辆停在路边，对于后面开过来的过往车辆来讲，你是静态的，所以呢，很多车辆不减速不观察就快速与你擦身而过。因此呢，路边开车起步首先要打开左转灯，目的就是让后车看到你，通过观察后视镜以及左侧车窗外确认安全后，慢速从路边拐出来。拐出来以后就要加速驶离，减少占道时间。第八，弯道盲区避险技巧。开过山路的司机都知道，急弯的对面是否有车辆谁也不知道，这就是弯道遮挡的盲区，也叫盲弯。除了山道有盲弯，我们平时开车走过的小路上也会遇到盲弯，尤其是无中心线的单车道盲弯，在拐弯前一定要通过鸣笛的方式向对面传递信号，并倾听对面是否有反馈，确认对面没有车辆开过来，要靠右慢
速通过，慢到一脚就能刹车的速度开过去，过弯之后再加速。第9，浓雾天气避险技巧。大雾天气或者能见度极低的恶劣天气，开车路上很危险，不要使用远光灯，也不要指望双闪灯，最有穿透力的是雾灯。能见度极低的情况下，还要通过不断鸣笛的方式向周围车辆传递自己所在的方位，并注意倾听周边车辆的反馈。无论是打开雾灯还是按喇叭传递信号，目的呢都是为了让其他车辆发现你，避免事故的发生。这个新手刚拿本上路会遇到很多问题，比如说倒车入库怎么不发生刮蹭，侧方位停车呢怎么可以一把入库，路上呢怎么判断前后车的距离，弯道上开车都有哪些技巧，窄路上怎样会车更安全，小区倒车怎么去绕开障碍物，通过线宽墩呢怎样才能保证不刮车，这些呢同时都拍摄了视频并做了详细讲解。关注微信公众号每天学点开车技巧，回复关键词新手秘籍就可以观看了。